荣，继续这个海英。好，非常谢谢宇叔，也欢迎您的加入。日本前驻台代表早田干夫在东京演讲时提到了台湾的总统大选，他认为民进党跟国民党候选人票数差距可能小于5%，而国民党则表示了这跟他们的评估也蛮相似的。而民进党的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则说会再接再厉，不能大意。这个隔了一天之后，大概约莫下午的时间呢，又拨个电话过来说，他们必须要先签订所谓的和解书，和解书的部分签订完之后才能做后续。和解让他认为不合理，程序跟逻辑是不对的。对我来讲的话，我觉得保障是受到，有一定程度的威胁。月份大概月中月底都没关系，只要你帮我处理好就好。可是我已经做这个让步，现在又要求我说要先签和解书，我觉得是不合理。好，来看到今天的焦点话题，就是韩国瑜出席了党籍立委候选人所举办的这一场宝宝爬行比赛。那么同时呢，跟一些婴儿来现场合照。但是呢，大家也观察到了，在韩国瑜手上呢就抱了这个小女婴，没想到呢这个小女婴呢一直不断的哇哇大哭。随后呢，韩国瑜就做出了这个安抚的动作，就这样头低下来，轻轻的亲吻了一下这个小女婴的头部。没想到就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动作，却引发了轩然大波。因为网络上呢却有人爆料了，就说呢这韩国瑜没有经过小婴儿的父母亲同意，就这样子抱她拍照，还对她做出了亲吻，甚至还有医生呢这个 po 文炮轰了，说这样子呢恐怕会让这个小女婴染上了疱疹。不，对此女婴的父亲也出面澄清了，说呢女儿纯粹就是来参加这个宝宝爬行比赛而已，甚至呢说跟颁奖人这样子合照很正常吧，还说韩国瑜又不是流浪汉，应该没什么关系。好，政治人物抱一个小孩，甚至亲吻小孩，怎么引发了这样的轩然大波呢？那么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就是因为呢这样子抱着小女婴，还对她做了亲吻的动作，结果甚至还被部分的医师骂翻了。很多医生说，如果小孩头部有伤口的话，可能会害这个小婴儿染上了疱疹。但是有网友翻出了说，其实政治人物呢这个抱小孩啦或亲小孩好像蛮常见的。看到这张是总统蔡英文也曾经呢嘴贴在旅美投手陈伟英的儿子的耳边，甚至呢也有抱着新生儿过。那么甚至呢大家也就质疑了说，那为什么蔡总统做出这一些举动的时候，当时怎么就没有医生来出面说要来提醒这个政治人物这么做有卫生的疑虑呢？甚至我们看到包括这个宋贝贝，他说他抱小孩也是相当有经验的。台北市长柯文哲也说应该没有这么严重吧，抱个小孩亲一下就会引发疱疹。那么对于政治人物的亲吻小孩，蔡英文的搭档赖清德也是医生，那么被问的时候，他就说：“他说这有什么问题吗？”哎呦，这个会有什么问题吗？多数政治人物都觉得还好，不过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就被网友截图，一度在脸书称韩国瑜抱小孩，婴儿妈妈又急又气，后来悄悄删掉。教宗也曾亲吻过小孩，如果这么亲密的举动真的不该出现，要求韩国瑜道歉合情合理。但回头看看蔡英文也是类似举动，各位医师们检视的标准相同吗？东森新闻李君、张良浩在台北报道。好，再来看到这个检视的标准现在也是被质疑哦，尤其就是在这个高雄的挺韩跟霸韩游行，虽然说呢都已经和平落幕了，但双方呢到了今天还是继续的隔空争执。尤其呢韩办已经表示了，说这个霸韩的活动呢简直是在丑化韩国瑜，说他们都是红卫兵，还质疑整个霸韩游行的人数呢是这个灌水到淹水，因为呢就有人说在这个布条底下呢说根本就没有人。那么现在呢对于这个 WeCare 发起人尹力在脸书上面的回应说，其实这布条底下明明都是人，还放话了说明年不会投给韩国瑜的高雄市民一定超过50万人以上。达美乐30周年黄金阵容，超长卡司，寿喜牛、龙虾、双长鸡丝，给你前所未有的美味享受。黄金海陆双长披萨，新年套餐只要1099，412，我饿我饿。还在幻想这样的假期吗？在 Hotels.com 只要集10万就送一晚。Hotels.com 玩乐有礼。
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参加的元旦升旗典礼，不过这场重头戏不是在高雄，而是选在绿营的大本营台南。那么虽然这个国民党部说呢，希望可以借此来拓展台南的选票，但是绿营的高雄市议员就抨击了，说这韩国瑜的元旦升旗居然跑到台南去，心根本就不在高雄。而下午韩办也紧急宣布了，韩国瑜会先在高雄升旗之后再到台南去。在台南报道。2020大选在本周已经进入了叫做政见的辩论周，因为呢接下来礼拜三、礼拜五、礼拜天有两场的政见会跟一场辩论会，因此总统蔡英文跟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他们都特别减少了一些行程来做准备，而此时呢两个人的副手就显得更加重要了。国民党的张善政已经表示了自己呢最近感觉上好像真的有一点累，还说呢希望可以累到投票日就会有好结果。而至于民进党的赖清德也扛起了主攻手的角色，似乎一有机会逮到就炮轰韩国瑜。国民党的立委跟议员这个月六号前往外交部抗议杨慧茹的网军争议，就当时呢不止爆发了这个陈怡明推挤了女警的风波，其实呢还有一名外交部公众会的林姓科员在现场呢准备要进行协调时，居然被民代包围，甚至他的左手呢还被这个曾明宗硬是这样子强拉。外交部现在因此对这六位的蓝衣民代已经提出了妨碍公务跟强制罪的告诉，但曾明宗到了警局制作笔录时也强调了，说当时因为对方没有表明身份，甚至呢也否认有妨碍公务的事实。各位观众，您插播最新的消息，国防部有一名空军中校退役之后到大陆经商，结果疑似被吸收成为在台湾发展组织的间谍，不过他因为否认犯案，但检方呢掌握了相关事证之后，现在依照了违反国家安全法已经将他起诉，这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讯息提供给您。好，再来关心的就是网红馆长陈之翰跟这位新党不分区立委提名人邱毅，两个人最近呢真的可以说是炮火猛烈，而且还互呛对方是狗。那么据了解呢，两个人隔空呛下哦，之前呢馆长就炮轰邱毅说，哎，这个北京不是发布了限狗令吗？怎么邱毅还在呢？而在今天，邱毅则po文回呛馆长说，我这个冲着台北没有禁狗令，怎么就敢出来乱吠乱叫？而对此，这馆长也回击了，说这个邱毅的战力连国小三年级都输。邱毅po文回击馆长，做蔡英文的走狗，冲着台北没有禁狗令就敢出来乱吠乱叫，讥讽狗牵到哪里都是狗。此前怪物过去也曾做向大陆摇尾乞怜的汪汪，被抛弃后才投靠蔡女王，哪一天被一脚踹开又变回流浪狗，在哪战场就在哪，仇家王称号名不虚传，恐怕还会持续隔空交锋。东岸新闻地方中心综合报道。高雄市议会跨党派议员已经通过了提案，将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列为是高雄市不受欢迎人物，甚至呢还说要把这个提案寄给港府表达谴责，并痛批高雄市府没有回应议员的诉求，还针对了12月21号的罢韩大游行50万人上街，讽刺韩国瑜已经跟林郑一样被高雄人列为是不受欢迎的人物。韩国瑜的夫人李嘉芬在昨天傍晚出席高雄社会局所办的公益活动，结果记者呢就问到了关于新庄王小姐600万的事情，只见李嘉芬都是一概不回应。紧接着呢，在晚上8点半，李嘉芬又赶到了台中出席立委候选人林嘉欣的造势活动，两个人还一起来个大进场。这个礼拜就是耶诞节了，新北市长侯友宜特地带领唱诗班到了欢乐的耶诞城现场唱了3首歌，而牧师加上百人唱诗班现场来了上千位民众一起献上祝福。好，接下来热门速报，我们带您快速掌握。韩国瑜曾说要把迪士尼引进高雄，但现在传出了高雄市府相跟台商合作，引进新台币400亿资金，创造了叫做山海经乐园。相关新闻流传到网络上之后，现在已经引发了网友热议。那总统蔡英文邀请民进党团年底前通过反渗透法，今天在北京所举行的全国台协会长座谈会，气氛相当的紧绷。有台商认为说呢，这个反渗透法恐怕会刺激台商反台投票的意愿。那龙山寺排队点灯，每年都吸引了大批人潮，而今天的开点的第一天就爆发冲突了，原有老妇人不满这个黄牛带牌，于是拔刀相向，有民众质疑的说怎么带牌还插队呢，为此大声的飙骂，让现场气氛一度紧绷。
昨天是冬至，不知道你们吃汤圆呢？南投卫生局抽查了草屯有一间50年汤圆老店，就没想到居然验出了毒性最强的防腐剂去水醋酸。后老板娘喊冤了，说是因为10月份抽查时，当天他没有做汤圆，是跟别的店家买来的。但卫生局说还是要依法开罚，并且下架产品，但是在复检之后又合格。但因为这份不合格名单在网络疯传，冬至的生意因此大受影响，业绩掉了20%。一常客说相信汤圆的品质，更不认为老板娘会放不合格的防腐剂，但罚钱事小，商誉如何挽回才让老板娘头痛。经过这次经验，下回可不敢再拿别人的货来卖。东新闻温宏清在南投报道。上个礼拜五，高雄有一间旅店的二房东跳出来指控说，这个大房东突然间带有人进入强占房子，甚至把门都给堵住了，造成住客的不便。如今二房东再度拿出影片指控对方不是，甚至还反驳两个人是合伙关系。而对此，大房东也拿了合约说明，现在双方各说各话，只能够交由法官来判定。花莲选情打得火热，每天都会有新的进度。而近期呢，不少的国民党员甚至接到了民调，这民调当中就问说，如果支持的候选人无望当选的话，那是要挺无党籍还是民进党籍呢？所以国民党立委候选人黄启佳就怀疑了，说这是不是有人在操作弃保。而组发会的副主委林友志也暗批了，说这傅昆萁是不是想要古英化旁体呢？而对此傅昆萁不回应，而民进党立委萧美琴则认为，这花莲民众是有智慧的，知道选贤与能。高高挂上选举看板，只见上头大大写着国语苦，民调不懂，起家懂，究竟要表达什么？我在花莲也觉得我像韩国瑜的处境一样，同样受到假民调的干扰，我们同样受到对手用行政资源的干扰，我们同样受到对手用谣言抹黑的干扰，实在忍无可忍。因为近期不少党员都接到民调公司电话，开头先问区域立委支持意向，接着问如果选择的候选人没有希望当选，民进党跟无党籍的候选人会投哪一位？黄启佳认为这种民调问法根本就在操作弃保。正常民调绝对不会去问说，如果有一个人没有机会，请问你还会选择其他哪两个人？这样的民调基本上它是不具公信力的。引发黄启佳不满的是，这份台湾指标民调，傅昆萁29%，萧美琴28.6%，黄启佳只有一半14.4%。萧美琴跟傅昆萁民调拉距只差0.4%，傅昆萁打出选举告急牌。国民党初选落败的组发会副主委林友志脸书痛批，有人连初选都没参加，却坐享其成，想要鬼话旁体，把矛头指向傅昆萁。韩市长有说会来花莲帮我们支持站台吗？疑似被暗酸，傅昆萁不回应。不过民进党籍的萧美琴倒是隔岸观火。其实我从参选到现在，对民调就是参考就好。选举是选贤与能哦，不是要特别去弃谁保谁哦。选举进入最后冲刺，花莲选情风起云涌，被视为撒卡都，一边告急抢镇蓝，另一边继续深耕。不到投票当天，难保谁能称王。东森新闻黄一鸣、黄浩哲、廖品君在花莲报道。